观众朋友早安，其实从昨天开始哦，全台都开始变天了，下起雨来，但是在高山上也变天了，因为呢就在今天早上6:45左右，玉山是下起了冰珠，而随后呢也下了大约10分钟的雪哦。为什么会有像这样子的冰珠，像这样一颗一颗透明的结晶呢？最主要就是固态降水哦。其实呢，因为在高空中，我们可以知道在高山都大约0°C，但是呢在中层有一个比较暖的空气，然后呢下层又是大概0°C，所以可以看到从雪下下来之后突然融化了，再变成冰的时候呢，就是像这样子下冰珠，所以可以看到在3月份之后呢，大家都有听到春雷响了，而春雷响了就代表春天正式来报到了，接下来就开始有一些梅雨或者是封面会影响台湾，也因为有封面的关系，有些对流云系比较旺盛，就会像这样子高山下起了冰珠了，也让我们可以看到还蛮美的画面。但是呢，接下来雨势都开始下在哪里呢？从昨天开始还是集中在基隆北海岸，像是在新北石门、三芝以及在苗栗地区，但是可以看到这雨区分布呢是渐渐的往南，其实在昨天台南、高雄晚间也都开始降下大雨了，最主要呢就是因为这一波东北季风的影响，其实在迎风面像是刚刚提到的基隆北海岸地区今天都还是会有降雨的，但可以看到呢其实华南水汽就开始移入台湾了，而且在中部海峡的上空呢还会有一些对流云系比较旺盛，所以今天要提醒您的是外头呢有可能会伴随的瞬间大雨、雷击甚至是强阵风，所以要提醒大家今天出外的时候都要格外注意，而且气象局仍然持续发布大雨特报，而且这区域范围可以看到越来越往南了，中部以北也就是嘉义以北像是在基隆北海岸都是会有局部大雨发生的机会，而今天外头的天气呢因为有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可以看到像是在北台湾今天都没有来到20°，而在中南部地区其实南部有可能进山区今天中午的时候还是会来到30°左右的高温，所以南来北往的话都要特别留意会有温差比较大的情况，而未来一周的天气呢其实周一仍然是受到这个东北季风的影响，所以降雨的机会还是蛮高的，而周二可以看到了它就开始东移出海，周二天气会稍微好转一些，但是到了周三的时候水汽又会开始增多了，所以接下来未来一周的天气呢都是这样子两天一变，就是因为春天的天气呢，这个不稳定性会比较大一些，而未来一周的降雨趋势我们透过这个定量降雨图让大家看一下，今明两天还是水汽比较多的，因为华南雨区移入了，所以可以看到几乎全台各地都会降雨，但是周二的时候天气比较好一些，水汽稍微减少了，但是到了周三周四又会有一波水汽移进台湾，所以接下来天气要提醒大家春天到了，因为春雷响了，北部天气呢今天还是比较凉一点点，外出都要记得带伞，但是在中南部的水库如果要让它的这个蓄水量提升的话呢，恐怕还是要等到台风季才比较有机会了。以上是这一节的强资讯。